既成天命，自是无法回头。你我无非都是这茫茫天地间的蓬草，能往何处去呢？盛景一宿，以彼存之。你已在路上，又如何能停下脚步？只管任性向前，你我还会再见。盛景一宿，以彼存之。你已在路上。
僧法明广谋，若是今日死在你手，帮我带句话给师父：肉眼凡夫求而不得神仙苦，半荣半枯，几人之事长生。神想起来了，当年怂恿金池长老放火烧死唐僧师徒的恶僧正是他俩。我倒是这两人都随那场火灰飞烟灭了，谁晓得不但没死，还化成了一狼一蛇两只妖怪。小神有种不好的预感，钟响之后，后山传来的怨气似乎更重了一些。算了算了，想那么多做甚？现在山里大大小小的妖精都知道你闯进来了，干脆一鼓作气，把他们收拾干净吧。你小小蛇妖不过儿，
蛇胆用来泡脚，倒是亲热解毒的佳品。来来来，小老弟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瞧瞧瞧，你这模样，不论辈分，你们都得叫我声祖宗。不过算了，谁让我被贬了呢？瞅瞅，可有心仪的？全当是正些买酒的盘缠。天上宫阙回不去喽，一醉解千愁。凤兮凤兮，何德之帅？往者不可见，来者犹可追。小师父，天色已晚，你来我这修身之地大开杀戒，到底是何居心呢？
怪不得小生现出本相。听命于那熊皮守着后山要道，知君命不好，同病亦同忧，观音禅院是烧没了，可那长老的冤魂没有散，贪根不拔，枯树常在，你真正想要的东西忘了最好。那三口中你可都见过了，旁人念念不忘的也是你所求的吗？中，自那黑风怪回来后，山里便立起了三口红钟，却不许旁人靠近。莫非那三口钟与当年的火烧禅院有关？此人所言不像假话，小猴子，你可暗自留心。
陀佛，那三口红钟终于响了。徒儿们，又有外面的老爷们过来了，给我带新宝贝了。我看不见样貌，但我能闻到那股骚味儿。莫非是你？你回来了！定是你把那袈裟藏起来了，快还给我！Thank you.
空城了，几百件袈裟，怎么得有他这一件？不！广智，广谋，那袈裟我不要了，不要了！你们别烧，都别烧了！
路呢，记错地方了。百年了，我重建了观音禅院，规模比之前的更大。那些葬身火海的僧众，化为孤魂野鬼，在这黑风山间游荡，是我亲手将他们超度。我甚至把那些经书残卷一一复原，但我知道总有一天，你还是会找上门来。猴子来了就去搜查掳掠，你我又该。
了。不如留在此处，大王我也赐你一个名额，好好的禅院全被你毁了。跟我来山顶挥挥。他这巨型散气之术看着花里胡哨，实则不难掌握。这黑风怪学艺不精，去了趟南海也不见长进。他刚才的几番变化遗留了不少元气在此，正好小老儿收些来用。巨型散气无痕无迹，里面门道大得很，自己慢慢领悟吧。
修人，主要是破妄刚学的法术。那家伙曾经对我说，眼不见心不乱，寻常修为，入一切相，破一切相，方得自在。可是他自己看到那些东西后，不也疯了吗？
有点手段，今日本大王先不与你纠缠。我反不从往昔，无人与你助力。待我取走这宝贝，哪里不能重建宝刹？也绝技不敢自己谋害大圣，这幕后指使定然另有其人。况且这玩意儿邪乎得很，得来后根本不知如何炼化，只好高高供在上面，偶尔骗些小妖怪朝拜敛财而已。若小圣饶我这一次，我自当回到南海负荆请罪，重戴金箍，从此不再离开普陀半步。别听他掰扯，小猴子，赶紧先把大圣的遗物取回来看看。百卷轻，千般缘，色与空，弹指间，轮回路有万次劫，求不得，闭上眼，一生功名茫如烟，浮沉落花断不绝。究竟寻常事，有情处不愿。看见
还是想不明白，出家人尘缘已断，心海尽干，长老他为何偏偏放不下一件衣裳？若不披上这件衣裳，众生又怎知我尘缘已断，心海尽干？千重水，万重山，过了黑风第一关，红钟响，狼蛇藏，烈火熊熊，双目盲，小妖打得费劲，大怪更是仓皇，如此笨拙痴蠢，如何见得真章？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，黄雀是谁？我看不到，蝉与螳螂倒是遍地乱跑。